不会打闪，闪光总是摆队友，1分钟教会你，四凯全自动瞬爆鸟。游戏里你随便用，对面不红温3-5的输。先交一颗冒充维斯的闪光，顶住这个角落，别让这个缝隙丢鸟。这个鸟会悬停在墙壁上，近点敌人全能闪，而且闪爆时间完全没法判断，敌人想被闪都抓不住时机。我们还能像老版本维斯一样，听到信息的拉出去，根本不怕被反杀，还能来一手 B2 楼前压。我们站到这个箱子上，别让这个罐子中间直接丢鸟，这是一个极限瞬爆鸟，完全不会闪到自己。利用自助鸟根本不怕被抓 timing， 而且闪光时间非常久，全神光头随便点，或者来到 B 大，顶住这个角落，别让这块铁皮直接丢闪，这个闪会从前窗飞出去，完全不闪自己。敌人不管是贴墙站定点，还是在后点都会被闪，打完闪甚至还有时间打只狗，简直是高手必备闪光。敌人走浴室，我们也能支援队友，顶住这个角落，别让这个木条最下面直接飞鸟，这个鸟刚好顺爆在传送门口，完全不闪队友。我们自己也能浴室前压，顶住光幕左侧，别让这个罐子下面的缝隙直接丢，鸟会飞到浴室外形成单向闪，而且轨迹会被墙藏掉一部分，根本看不清楚，简直阴的没边。再教一招浴室反清袭修鸟，对准这个缝隙飞鸟，这个鸟会悬停在这里，我们直接跟鸟双拉，敌人绝对一脸懵逼。背完闪回来照样吃闪，直接被打红温。